深夜的脚步声在台北市万华区一栋老旧公寓的长廊里轻轻回荡。那是个闷热的夜晚，25岁的房客缓缓敲响了门，声音不急不缓，却带着几分犹豫。门内的卧室灯光微弱，55岁的房东阿姨坐在床沿，望着门口的身影，仿佛已等候多时。轻声交谈间，她在夜色中寻求一份难以言说的慰藉。而推心置腹之际，阿姨坦言，丈夫早已失去了往日的激情。消息像细雨般渗入邻里间的耳语网络，在这个人情浓厚的旧社区里悄然传开，如同一枚石子坠入静谧的湖面，漾起一圈又一圈无法平息的涟漪。故事的主角是25岁的租客小杨和55岁的房东李翠兰。小杨是个刚从高雄北上打拼的年轻女孩，模样清秀，嘴巴又甜，说话像抹了蜜。她租下的是李翠兰家那间分租出去的小雅房。李翠兰的丈夫在10年前因病离世，留下这套3房2厅的老公寓，她一个人住着空荡荡的房子，平时靠出租房间补贴生活。平日里，她穿着简单素净，脸上总带着和善的笑，可那笑容背后，眼底深处却藏着一种不容易被人察觉的寂寞。小杨搬进来没多久，就凭着年轻人的热情跟李翠兰熟络起来。每次下班回来，他都会顺手带些水果或者夜市的小吃，笑嘻嘻地喊：“阿姨，这个好吃，买给你尝尝看。”李翠兰嘴上总怪他乱花钱，可心里却暖得跟冬天里捧着一碗热汤一样。时间一久，两人关系愈发亲近。小杨偶尔会帮忙修修坏掉的水龙头，换换灯泡，李翠兰则会炖上一锅排骨汤，叮嘱他工作别太累。这样的日子像是悄悄在两人之间织出了一张细密的网。不过这份亲近也落在了邻居的眼里，老社区的人嘴都不严，私下议论道，这个年轻租客跟房东阿姨走得太近，终究不太妥。李翠兰听了，只是笑笑不说话。她觉得自己不过是把小杨当半个女儿疼，哪里谈得上什么越界的心思。真正的转折来得很突然，那是个闷热的让人喘不过气的夏夜，偏偏冷气机又坏了，屋里闷得像蒸笼。小杨穿着背心和短裤，敲响了李翠兰的卧室门。门开的一瞬间，映入眼帘的是李翠兰坐在窗边，身上披着一件丝质的薄睡裙，手里摇着蒲扇，热气把她的脸颊染得微红。小杨站在门口，眼神有些复杂，嗓子发干地说：“阿姨，我睡不着，太热了，想跟你聊聊天。”李翠兰愣了一下，并没多想，笑着让他进来。可小杨坐下没多久，话题却突然转向了自己在台北的孤单和压力。他低声说，在这座城市，没有人真正关心他。那语气里带着一点试探，让李翠兰的心里泛起了涟漪。这些年，她早已习惯一个人过日子，寂寞也成了生活的一部分。可小杨的话却像一根细针，精准地扎进了心底最柔软的地方。他叹了口气，拍了拍小杨的肩膀，轻声安慰：“年轻人别想太多，阿姨不也一个人这样过来了？”谁知小杨忽然伸手握住了他的手，眼神炽热：“阿姨，你不寂寞吗？我知道你心里也需要人陪。”这句话像一记重锤，猛地砸在李翠兰的心口。她的心跳一下快了起来，赶紧抽回手，有些慌乱地说：“小杨，你胡说什么？快回去睡觉。”可声音里却藏不住那一丝颤抖。小杨并没退开，反而微微向他靠近，压低声音：“阿姨，我没胡说，我看得出来，你也孤单，我们互相照顾，
不好吗？李翠兰的脸一下涨得通红，她猛地站起来，伸手想推开小杨，可手指刚触到他结实的胸膛，就像被烫到一样缩了回来。小杨身上的热度透过薄薄的布料传来，那种年轻的气息让他慌乱，也让他的心底涌上一股说不清的悸动。他咬紧牙关，装出一副镇定的样子：“小杨，你要是再这样，我可要赶你走了。”小杨却只是笑，笑得带着几分放肆：“阿姨，你舍得吗？”那一夜，卧室里虽然没发生什么越界的事，但空气里的暧昧像雾一样，悄悄弥漫开来。李翠兰还是把小杨推出了门，可她走之前留下一句意味深长的话：“阿姨，我不急，你慢慢想。”门关上的瞬间，李翠兰背靠着门板，只觉得心跳得厉害，脑子乱成一团。她低声骂自己不该有半点动摇，可小杨的话就像一根细细的刺，牢牢扎在心底，拔不出来，也忘不掉。第二天一早，小杨像什么事都没发生过似的，依旧在楼下碰到李翠兰时，笑着打招呼，还主动帮她提着沉甸甸的菜篮子。上楼的时候，顺手把客厅角落那台老电扇拆开清理。昨晚那场让人心跳加速的对话，就好像被他随手丢进了风里，不留一丝痕迹。可对李翠兰来说，平静只是表面，心底却翻涌着止不住的波澜。她开始不自觉地留意小杨的一举一动，那双肩膀宽阔结实，在阳光下显得格外挺拔，笑起来露出的牙齿洁白整齐，透着股年轻的朝气。甚至偶尔在厨房擦肩而过时，那轻轻掠过手臂的触感，也会让他的心突然漏跳半拍。理智告诉他必须保持距离，可情感却像脱缰的野马，一路狂奔，带着他往未知的方向去。这种微妙的气氛很快被楼下的人察觉。有天，邻居大妈在投币洗衣机旁拎着一桶衣服，假笑着冲他说道：“翠兰啊，你那个少年仔房客对你可真是好啊，听说半夜还跑到你房里去，是不是有点想法啊？”那尾音拖得长长的，带着揶揄和试探。李翠兰当场就涨红了脸，急忙摆手解释：“没的事，就是聊聊天而已。”可这句话说出口的瞬间，他自己都觉得底气不足。果不其然，这点风声像长了翅膀，很快传遍整个社区。有人背后嚼舌，说小杨是看上了他的房子；也有人酸溜溜地说他老牛吃嫩草，不知羞耻。舆论像一张无形的网，压得他透不过气。他开始有意无意地躲着小杨，不再主动寒暄，也减少了一起吃饭的次数。可小杨似乎一点也没察觉到这些疏远，依旧笑嘻嘻地往他身边凑，送点小礼物，帮他做家务，甚至偶尔会在他面前换衣服，露出结实的胸膛，动作若有似无地带着挑衅。李翠兰心里那份矛盾越积越深，一方面她觉得小杨这些举动过于出格，可另一方面她又无法否认那颗沉寂多年的心被这年轻人的热烈一次次敲打得颤动不已。一次，他去帮小杨收拾房间时，在床头柜上发现了一本翻旧的日记本，好奇心驱使他翻开，里面一页页全是小杨的字迹，对他的关心，对他日常细微之处的描写，还有藏在行间的思念与眷恋。那字句热烈得像火，又透着对他孤单生活的体谅。看着看着，他的手开始发抖，心中一半是感动，一半是害怕。感动小杨的真心，害怕这份感情会带来怎样的后果。而另一边，小杨也在自己的纠结里打转。他清楚自己的举动大胆，甚至可能越界，但就是无法控制对李翠兰的情感。在他眼里，
这个房东阿姨与别人不同，她身上有着成熟女人特有的韵味，还有一种让人想要靠近的温暖。外界的流言她听到了，可全都不在乎，她只想让李翠兰正视自己的心。盛夏的夜晚，闷热的连风都是燥的。那天夜里，小杨再次敲响了李翠兰的卧室门。这一次，他没有任何铺垫，开门见山地说：“阿姨，我喜欢你，真的，我不在乎别人怎么说，你敢不敢跟我试试看？”李翠兰愣在原地，看着小杨年轻真挚的脸，那一刻，心底的防线摇摇欲坠。她想拒绝，可话到嘴边却变成了：“小杨，你让我想想。”那一夜，卧室的空气里再次弥漫起暧昧的味道。她没让小杨留下来，但也没狠下心拒绝。关上门后，她靠在门板上，感觉自己的心被两股力量撕扯着，一边是理智，一边是情感。未来的路，她毫无头绪。而站在门外的小杨，嘴角却勾起了一抹意味深长的笑。夏日的热浪在老旧的社区里肆虐，连夜晚都带着让人窒息的闷气。自从那晚表白之后，李翠兰的心情更乱了。她努力装作若无其事，告诉自己要像以前那样，只把小杨当个房客。可每当她撞上那双灼热的眼睛，听到他压低嗓音说话，心就不由自主地狂跳。小杨显然察觉到了他的动摇，变得愈发大胆，言语中常带着半真半假的挑逗，动作上也多了试探。递东西时故意碰到他的手指，或是在他做饭时凑近灶台，闻着菜香低声说：“阿姨，你这手艺，哪个男人能抗拒啊？”李翠兰表面嗔怪着推他一把，嘴里说着别没大没小，可心底却痒得难受，像有只猫轻轻抓挠。她开始在镜子前多看自己几眼，留意眼角细纹的深浅，叹息岁月无情。可偶尔，她也会忍不住想，如果自己年轻20岁，会不会有勇气接下这份感情？这个念头让她既羞涩又兴奋，像个偷心的小贼，而偷的正是自己心里的悸动。小杨的攻势一天比一天猛烈，起初送的是水果和点心，后来变成护手霜、丝巾，甚至是一瓶带着淡雅香气的香水。李翠兰推辞着收下，佯装生气地说：“你一个年轻人赚钱不容易，乱花什么钱？”小杨只是笑，笑得肆意又笃定，凑到他耳边低语：“阿姨，这不是乱花，是为了讨你开心。”这话像一把火，顺着耳尖一路烧到心口。李翠兰的脸瞬间红到耳根，她慌忙推开小杨，逃回房间。关上门的那一刻，她的心跳得像擂鼓般急促，脑海里全是小杨那双亮到发烫的眼睛。社区里的流言越来越夸张，有人干脆当面问李翠兰：“翠兰啊，你那个房客是不是对你有意思？年纪差这么多，你可得拎得清啊！”这话像刀一样扎进耳朵。李翠兰当场脸色发白，强撑着笑解释：“就是房东房客的关系，别瞎说。”可连她自己都听得出，这话底气不足。那些议论像一块沉甸甸的石头，压得她喘不过气。她开始有意回避小杨，尽量减少碰面的机会。可小杨就像个不肯退的猎人，盯准了猎物，丝毫没有退缩的意思。那天晚上，她照例在卧室里看电视，门却被轻轻敲响。打开门，只见小杨端着一碗冒着热气的绿豆汤，笑嘻嘻地说：“阿姨，天热，这汤退火的，别老躲着我，喝了再睡。”李翠兰接过碗，手指无意间碰到他的手，仿佛有一丝电流窜过，令他心头一颤。抬头时，正好撞进小杨那双藏不住渴望的眼睛。他慌忙移开视线，低声道：“小杨，你别这样，阿姨年纪大了，
不合适。小杨却握住她的手，语气笃定：“阿姨，喜欢一个人跟年纪有什么关系？我不怕别人说，你怕什么？”李翠兰猛地抽回手，关上门。可那一刻，她的心像被点燃的柴火，越想扑灭，火势越旺，让她整晚辗转难眠。没过几天，一个意外让两人的关系陷入新的尴尬。小杨的姐姐子子特地从高雄赶来探望弟弟。这个精明利落的女人一眼就看出了些端倪，她单独约见李翠兰，开门见山地说：“阿姨，我弟弟年轻不懂事，您别当真。他要是惹您麻烦，我替他道歉。”李翠兰心里仿佛被冷水浇透，她勉强笑了笑：“没事，就是房东房客，你想多了。”话是这么说，可心里那块地方忽然空落落的。子子走后，小杨很快察觉到他的疏远，脸色沉下来，找到他质问：“阿姨，我之前对你说的，你是不是信了他的话？”李翠兰叹了口气，缓缓道：“小杨，我们真的不合适，别闹了。”小杨怔住了，眼里闪过一丝受伤，可他并没退缩，反而更坚定地说：“阿姨，我不信你对我没感觉，给我1个月，我会让你相信我是认真的。”那一晚，李翠兰躺在床上，辗转反侧，脑海里全是小杨的笑容，他的坚持，还有自己这些年孤独的生活。理智告诉他，这条路不能走，可心却像被雾包裹，看不清前方，却清楚地知道小杨的影子越来越深。夏末的风开始带上凉意，可他心里的燥热没退。小杨那句“给我1个月”，就像一根绳子，牢牢系在心头，让他既想挣脱，又舍不得松开。小杨说到做到，接下来的1个月，他像个热血少年，用尽心思对他好，每天早晨都会拎着早餐敲门，晚上陪他在客厅看怀旧电影，时不时冒出一句俏皮话，逗得他又嗔又笑。李翠兰随口说过喜欢糖醋排骨，小杨便悄悄上网学做，端上桌时，他笑得像个邀功的孩子：“阿姨，尝尝我的手艺，看合不合你胃口。”李翠兰夹了一块，酸甜的味道在舌尖化开，她笑着点头，可心里却泛起一阵酸涩。这样的场景，分明就是年轻时她憧憬的家庭生活模样。小杨的热情一点点瓦解了他的防线，他开始习惯有人清晨敲门叫他起床，习惯有人晚上在客厅哼着歌。一次下雨天，小杨撑着伞送他去菜市场，雨水打湿了他的肩膀，他却满不在乎，还打趣道：“阿姨，你可得好好对我，我可是为你牺牲这么大。”李翠兰白了他一眼，嘴角却怎么也忍不住往上翘。深夜里，他常问自己，如果抛开世俗眼光，自己是不是愿意接纳这份感情？可每当心里刚有了答案，邻居们的冷眼和闲话就像一盆冷水，把刚燃起的火浇灭。社区的流言愈演愈烈，有人甚至当面指着他骂：“一个寡妇勾搭年轻人，不要脸，丢尽咱这片的脸。”有一次，他在顶楼晒衣服，几个婆婆妈妈围上来，阴阳怪气道：“翠兰啊，你那房客对你是真好啊，怕不是看上你这套房子了吧？”李翠兰气得手都在抖，衣服啪地落到地上，她咬紧牙关，忍着眼泪说：“我做人清清白白，轮不到你们在这嚼舌根。”可回到家，关上门，她终于止不住泪水。那一刻，他第一次动摇，自己是不是错了？小杨的真心是不是像他们说的那样，只是别有用心？就在这段僵持不下的日子里，一个意外的访客打破了沉默。李翠兰的女儿小慧从新竹专程赶回来探望母亲。小慧30出头，
是个在职场摸爬滚打多年的干练女人，做事利落，说话直爽。一进门，她就敏锐地察觉到屋子里的气氛有些不对劲。母亲和那个房客之间的眼神交流，说不上来，却透着一种微妙的暧昧。趁小杨出门买菜的空档，小慧把母亲拉进房间，压低声音问：“妈，你和那个房客到底怎么回事？外面已经传得沸沸扬扬了。”李翠兰一听，心里咯噔一下，脸色微变，急忙摆手：“别乱想，就是普通的房东房客关系。”可小慧盯着她的眼睛，不依不饶地追问：“妈，你老实说，你是不是动心了？”这句话像一根针扎在李翠兰心口，她一时间说不出话，低着头，眼眶泛红，泪水在眼里打转。小慧叹了口气，声音放缓：“妈，要是真的喜欢他，我不拦你，但你得想清楚，这事没那么简单。”女儿的话像当头一棒，把李翠兰敲醒。她忍不住在心里衡量，自己和小杨差了整整30岁，世俗的压力会像山一样压下来。小杨现在年轻气盛，可10年、20年后呢？那时候他还会不会嫌弃他，后悔当初的选择？他甚至开始害怕，这段感情会不会只是小杨一时冲动，经不起时间的考验？日子一晃，1个月的期限很快到了。那天晚上，小杨敲开了他的门，手里拿着一封信，神情有些紧张：“阿姨，这是我写给你的，答应过我。1个月到了，你得给我一个答案。”李翠兰接过信，手微微发抖，没有立刻拆开，只是低声说：“小杨，给我点时间，我还得再想想。”小杨没有勉强，只是深深看了他一眼，转身回了房间。夜深人静时，他才慢慢拆开那封信。信纸上，小杨用工整的字写下了自己的心路历程，从最初见到他时的悸动，到如今的坚定与笃定，字里行间全是真诚与热烈。“阿姨，我知道你害怕，可我不在乎年纪，不在乎流言，我只想和你在一起，哪怕只有1年1天，我也愿意。”读到这里，李翠兰的泪水模糊了视线。她想起这些年一个人的日子，想起小杨的笑脸，想起他带来的那份久违的温暖，她的心被撕扯得生疼，像是站在悬崖边，往前一步是未知，退后一步是无尽的空虚。第2天一早，小慧收拾好行李，准备回新竹。临走前，她握着母亲的手，认真地说：“妈，你自己的幸福才最重要，别管别人怎么说。”女儿走后，李翠兰一个人坐在客厅里，怔怔地盯着小杨的信发呆。傍晚，小杨再次敲门进来，眼神里满是期待。“阿姨，想好了吗？”李翠兰抬起头，看着眼前这张年轻真诚的脸，心里的防线终于崩塌。她缓缓站起身，声音有些颤抖：“小杨，我怕，可我不想再骗自己了。”然而，还没等这句话落地，楼下忽然传来一阵吵闹声，几名邻居堵在楼口，指着小杨破口大骂，说他勾引寡妇，不知廉耻。原来不知是谁偷拍了小杨深夜进他房间的照片，还传到了社区的聊天群里。小杨气得冲下去理论，却被几个人围住推搡。李翠兰急忙下楼，挤到他身边，看到小杨的脸上已经有了伤痕，心疼得像针扎一样，立刻伸手把他护在怀里，朝众人怒吼：“够了，他没做错什么。”可邻居们依旧不依不饶，嘴里的话越来越难听。那一夜，小杨回到房间，默默收拾了行李，留下一张字条压在餐桌上：“阿姨，我爱你，但我不想让你受这种苦，我走了，保重。”当李翠兰看到那张字条时，眼泪止不住地往下掉。
他冲下楼去，却只看到小杨拖着行李，背影渐渐消失在夜色里。他想追，可双腿像灌了铅，动弹不得。回到家，他坐在那间空下来的雅房里，抱着小杨留下的枕头，哭得像个孩子。几个月后，社区恢复了表面的平静，闲话渐渐淡去。李翠兰依旧是那个笑容和善的房东阿姨，只是眼神里多了几分挥之不去的落寞。有人说小杨回了高雄老家，也有人说他去了别的城市，没人知道确切的下落。那间雅房他再也没租出去，小杨的那封信被他锁在抽屉里，偶尔会拿出来看看，每次纸面都会被泪水打湿。他不知道自己当初的选择是对还是错，他只知道那个夏天的悸动是他这一生最炽热也最舍不得遗忘的回忆。那年我安慰偷哭的女同学，她反而说我不是好男人，最后却嫁给了我。那年秋天，我软磨硬泡从我娘那要了些钱，又死皮赖脸找2个姐夫凑了些，买了一台录音机。不仅如此，我特意把留了很久的长发烫成了爆炸头，穿着当时流行的喇叭裤，我和村里几个发小窝在房间里，反锁上房门，把录音机音量调到最大，跟着音乐疯狂跳舞，引来好多小孩在窗外围观。我以为我爹会摸着黑回来，没想到还没到晚饭的时候，就听见我爹一边砸门一边喊。我那几个发小吓得不轻，他们打开房门撒腿就跑，瞬间没了踪影。我爹满脸怒容，脸涨得通红，额头上的青筋都爆了起来，一把抄起我的录音机，高高举过头顶。我吓得一哆嗦，扯着嗓子喊：爹，这个录音机小200块钱呢。过了好一会儿，我爹才不情不愿地轻轻放下，怒道：你个败家玩意，花这么多钱买这玩意儿，能当饭吃？我叫阿义，我家离城里不到10里路。我爹是个木匠，手艺精湛，不仅在农村干活，还经常被请去城里干活。我有2个姐姐，大姐嫁给了父亲的徒弟，二姐嫁给了我爹盖房时认识的瓦匠。他带着10来个人的施工队在城里干活。我作为家里唯一的男娃，从小就被我娘宠着。初中毕业后，父亲一心想让我子承父业，跟他学木匠。可我没学到3个月，我就受不了了。可能我爹怕我这个亲儿子还不如他那些徒弟，对我特别严格，稍有不慎就会当场呵斥我。后来我就跟我娘说跟我大姐夫学木匠，我娘说那不成，你爹的面子往哪里搁？我只好说我跟二姐夫学瓦匠，我爹娘同意了。可是我学了不到半年就打了退堂鼓，之后我就整天在家游手好闲，无所事事，琢磨着怎么玩出新花样。刚买回来一台新录音机，就把我爹气得不行了。我爹扬手要打我，被我娘冲进来给拦住了。我爹气得摔门而出，他对我母亲怒道：你就惯着他吧，迟早惯出毛病来。这么大个人了，正事不做，就知道瞎折腾。母亲瞅了我一眼，无奈地叹了口气，劝道：他爹，等阿义娶了媳妇，收心就好了。父亲冷哼一声，就他这名声，在外面都被人说成二流子了，哪个正经姑娘能看上他？我心里不服气地想，我要是娶媳妇，那肯定得娶个温柔贤惠、漂亮听话的好姑娘。晚饭的时候，我娘说我姨妈家的大表哥过2天结婚，让我去喝喜酒。我爹当时就说，别让他去给我丢人了，就他那吊儿郎当的样子，不给我惹事，我就阿弥陀佛了。我娘当时就不高兴，你说的啥话呢？再怎么说他也是你儿子，哪有当爹的天天这么说自己儿子的？那是我姐姐家，就算丢人也是给我丢人，关你啥事？我爹一生倔强，
但对我娘的话一般都是言听计从。那是40几年的时候，我爹随我爷爷背井离乡，一路逃荒，辗转至我们这村。他们在我外公外婆的帮助下，才得以在村里安家落户。我爹和我娘成了青梅竹马。起初外公外婆有些不同意他们两个在一起，但是我娘说非我爹不嫁，他们才成了亲。可能我爹因为这段经历，但凡谁家有难事，他能帮都会帮一把，因此我爹的人缘很好。只是觉得我不争气，让他很丢人。第二天一大早，我爹娘先去了我姨妈家。我娘临走前嘱咐我别忘记在我表哥结婚那天去喝喜酒。我爹娘走后，我就撒欢了，和村里几个发小还有其他年轻人家里玩到半夜。他们得知我要去喝喜酒，让我把录音机留给他们玩，我也没多想，就同意了。那天吃了早饭，我骑着自行车，哼着小曲儿，兴高采烈地往姨妈的村子赶。田野里的空气格外清新，深吸一口气，满满的都是泥土和青草混合的味道，让人神清气爽。我穿着那身自认为时髦的行头，感觉自己就是那片田野里最靓的仔。当我路过一个草垛时，隐隐约约听到有姑娘哭泣的声音，我的好奇心一下子被勾了起来，心想这是谁家的姑娘在哭呢？我顺着声音过去一看，原来是初中同学秀红。她比以前长得更漂亮了，但还是老样子，衣着有些寒酸。我看到她身旁有把镰刀，筐子里装着半筐猪草。可能是我穿这身有点夸张，她见到我吓了一跳，一咕噜爬了起来，手里紧紧地握着镰刀，怯怯地说：“你想干嘛？”我赶忙摆摆手，解释道：“秀红，是我啊，阿义，咱们是初中同学。”我这话一说，没想到秀红更紧张了，她用镰刀指着我说道：“你还想欺负我吗？”我这才想起初中那会，我曾经欺负过秀红，如今看到她惊恐的样子，我满心都是懊悔。我们虽是同学，可以前基本没说过话。我只记得她家里穷，穿的总是破破烂烂的。我还曾经嘲笑过她，把她弄哭过。从那以后，她见了我就跟见了瘟神似的，躲得远远的。现在想来，我心里还挺不是滋味儿的。秀红同学，我那个时候不懂事，你咋还记仇呢？我有些不好意思地说道。秀红这才把手里的镰刀放进筐子里，然后问道：“你咋在这里？”我赶忙跟秀红解释说我去喝喜酒，然后问道：“你刚才哭啥？是不是遇到什么难事了？”秀红看了我一眼，小声说道：“没啥，割猪草的时候，有小虫子飞进眼睛了。”我下意识地说道：“我帮你吹吹。”秀红往后退了一步，冷淡地说：“不用了，你走你的吧，我还要割猪草。”我这才意识到我这样说有些不妥，感觉是像调戏人家一样，只好尴尬地笑了一笑，继续赶路。到了姨妈家，大人们围坐在一起，一边嗑着瓜子，一边聊天，孩子们则在院子里跑来跑去，嬉笑打闹，整个院子里充满了热闹的氛围。我发现很多人对我指指点点的，弄得我很不自在。这时我听几个大婶在那儿唠嗑，我听了一会，发现其中一个大婶是秀红一个村的，正说着秀红家的事。就秀红家那日子，哎，咋说呢，就好比麻绳专挑细处断，厄运专找苦命人呐。那个大婶叹了口气，脸上满是同情。她家里有2个妹妹和一个弟弟，弟弟身体一直不太好，现在越来越重了，家里就他弟弟一个男娃，为了给他治病，家里欠了一屁股债，都不知道啥时候能还清哟。说着说着，那个大婶又说道：“秀红的爹娘也实在没办法，就打算把秀红嫁出去。你猜怎么着？”几个大婶伸长脖子问那个大婶。
我也不自觉地伸长了脖子看着那个大婶。大婶撇了撇嘴，那男的是个暴发户，有钱是有钱，可脾气暴躁得很。听说之前还把老婆给打得寻了短见，家里还有2个孩子，现在就想找个年轻漂亮、没结过婚的姑娘，而且放话出来，钱不是问题。秀红一开始哭得死去活来，死活不同意，可后来为了弟弟，还是咬着牙答应了。过几天人家要来提亲，听到这些，我的心里就像被一块大石头堵住了，莫名的难受。倒不是说我对秀红有啥特殊感情，一方面是想起以前嘲笑过她，心里满是愧疚；另一方面，同为同学，实在不忍心看她往火坑里跳。同时我也在想，我家里一直靠父亲挣钱，要是哪天父亲出点啥事，我该咋办？我能养活自己吗？我不禁想到秀红那瘦弱的身影，穿着破旧的衣服，在田野里割猪草，脸上还挂着泪水。她一个姑娘要承受这么多生活的苦难，而我呢，整天游手好闲，只知道追求那些表面的时髦，却从来没有真正想过未来。这一刻，我突然觉得自己特别幼稚，特别不懂事，尤其是看到我表哥和表嫂成亲的时候的高兴劲，我心里渐渐有了一个念头，我一定要帮秀红，绝不能让她往火坑里跳。晚上我住在姨妈家，第二天我爹娘他们要吃了午饭才回家，我吃了早饭就回去了。他们都以为我回家玩去了，但我来到秀红的村子附近，希望能遇到秀红。可是我在田野里转了许久，都没发现秀红。最后在一条河边看到了秀红在那里洗衣服。我见到秀红之后，说了一句：“总算把你给找到了。”秀红皱了皱眉问道：“你找我干嘛？”我真诚地说道：“怎么说，我们算是老同学。你的事情我听说了，那男的不是什么好人，你还是不要答应人家。”秀红惊讶地看着我，突然来了一句：“你真是不知道人间疾苦。再说了，你觉得你是个好男人吗？”秀红说完，端起木盆就要走了。我当时心里挺复杂的，我是不是以前嘲笑过他，还有要帮他吹吹眼睛，就是不好男人了？我真的那么差劲吗？连老同学都不愿意和我说几句话，但是我没有放弃。我拦着他说道：“秀红，我是真心想帮你，你明天这个时候在河边等我，我凑点钱来帮你，你别开玩笑了。”秀红说完，头也不回的就走了。你一定要等着我，你要不等着我，我就去你家里找你去。我最后说道。秀红回转头，十分震惊地看着我，然后啥也没说就走了。我不知道秀红会不会相信我，但是我说了要帮秀红，我就一定要做到。回到村里，我去了发小家里，他们还以为我要和他们一起玩，可是我说要把录音机卖了帮一个同学，他们都说我的脑壳被门夹了。我看着我刚买的新录音机，我很是不舍，但是一想到秀红还有我说出的话，一咬牙，我把录音机带到城里卖了100多，但是我觉得不太够，我就去找几个发小借钱，他们开始不同意。我把秀红家里的情况说了之后，他们感慨一番，这个10块，那个20，我最后凑了200块钱。第二天一大早，我拿着好不容易凑来的200块钱赶往秀红的村子，我紧紧地攥在手里，仿佛攥着的是秀红的希望。我在河边等了许久，中途渴了，还喝了点水，才发现秀红赶了过来。她一脸惊讶地看着我，我还以为你昨天说着玩的，没想到你真来了。我赶紧把钱递给秀红，秀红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只见她眼含泪花地说道：“阿姨，同学们都说你这个人挺讲义气的，没想到是真的，真是太谢谢你了，你可真是帮了我大忙。
这些钱我一定会还你的。对了，你咋个有这么多钱？不会是……我当时心里听了挺不痛快的，但是转念一想，又觉得秀红的怀疑也不无道理。我赶紧说道：“你放心，这些钱绝对没问题。你不说清楚，这个钱我不能要。”秀红说完，又把钱递给了我。我本想说是跟我爹娘要的，但是又觉得不应该撒谎，就把我真实情况告诉秀红，提醒秀红一定要相信我没做坏事。秀红说道：“阿姨，我相信你。”我赶紧把钱拿回去给我弟弟买药。你放心，钱我一定会还你的。我见秀红走了之后，突然觉得心里挺痛快的。我不知道那些钱能不能帮他弟弟治好病，但是至少我曾经嘲笑过他的负罪感没有了。可是我又开始了我新的烦恼。我爹娘知道我把录音机卖了，钱不在手上，他们该怎么想？毕竟我总不能一直说把录音机借给了发小。晚饭的时候，我还没想好怎么和我爹娘说呢。我爹回家后气呼呼地问我：“你老实说，你把录音机弄哪里去了？借给发小了啊？”我刚说完，我爹怒道：“借个？我回来的时候遇到他，我问了，他说你把录音机卖了，卖的钱呢？拿给我。估计他们是怕我拿着钱去干坏事了。”我娘也追问钱去哪里了。我犹豫了一下，知道瞒不住，还是一五一十的把秀红的事儿说了出来，说是把钱借给秀红了。我低着头，声音越来越小，心里直打鼓，想着父亲肯定得骂我个狗血淋头。没想到父亲听完，沉默了一会儿，竟然说道：“以前我总觉得你不懂事，整天游手好闲的，现在看来，你长大了，知道帮助别人了。”我娘和我父亲的想法好像有些不一样，她立刻说道：“秀红姑娘长得咋样？你是不是看人家了？”我赶紧跟我娘解释没有那回事，但是我娘还是用怀疑的眼光看着我。这时我爹突然说道：“不过老话说，救急不救穷，这200块钱解决不了根本问题。你二姐好不容易怀上了，你二姐夫心疼得紧，让她不要在工地帮着做饭了，要不你让秀红去试试吧，肯定比在家种地挣得多。”到底是我亲爹，见识广。我一听，眼睛一亮，觉得这主意不错，连忙点头说：“好啊好啊，这办法好，我明天就去跟秀红说。”话音刚落，我爹又突然说道：“让秀红去做饭也不是不行，但是你也老大不小了，总要干点正事，你还是继续跟你二姐夫学瓦匠吧。你要是不同意，这事就当我没说，又要学瓦匠，而且秀红在那里做饭，要是我偷懒，岂不是很丢人吗？”可是我知道我爹的脾气，我知道我不答应秀红去做饭这事肯定成不了。我娘见我没说话，她说道：“阿姨啊，你爹说的对，你再这样下去，恐怕真的说不到媳妇了。”不知道为什么，这一次我被我爹娘给劝服了，答应去学瓦匠。我发现他们脸上都露出了得意的笑容，我似乎有了一种上当的感觉。我想着我去学瓦匠，总不能穿着喇叭裤，顶着爆炸头吧。我只好把头发剪了，换上了干活的服装。等我第2天在秀红家里找到她的时候，秀红的爹娘倒是对我很客气，谢谢我借了钱给他们。但是秀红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别说秀红了，就我那几天的变化，现在想起来就跟做梦一样。秀红愣了半天才说：“你咋变成这样了？不过看着挺精神的。对了，你找我有什么事情啊？”我把让他去做饭的事情说了出来，没想到秀红说道：“去工地做饭，我能行吗？再说我走了，我2个妹妹还在上学，弟弟还需要照顾，我娘就要辛苦了。我看还是算了，我没法劝秀红，
免得以为让他觉得我是不怀好意，看上他了呢。好在秀红娘说道：“闺女，你就去吧，家里的事情娘能应付得过来。再说了，你去做事，媒婆来给你提亲，我也好解释不是。”秀红一听说媒婆来提亲的事情，赶紧就答应去工地做饭了。我离开了秀红的家，她送了我一程。她说道：“阿姨，真是太谢谢你了，那天对你态度不好，你别介意啊。”我说了句没事，就去了城里找我二姐夫，说我要跟他学瓦匠，还有秀红来做饭的事情。我二姐夫打趣道：“阿姨，没想到你小子也有今天，全家人谁都劝不动你，没想到你被一个姑娘给收拾了。”哈哈，就这样，我和秀红都去了我二姐夫的工地，因为顺路，我们一起骑车早出晚归的干活。我虽说以前学过一阵瓦匠，为了不丢人，这次我决定从小工做起。在工地干了些日子，觉得辛苦，有些想放弃了。没想到秀红为了多挣钱，她闲下来后也去做小工。看着秀红那瘦弱的身影在工地上穿梭，我实在是脸上臊得慌，咬着牙坚持。但是过了一阵子，我发现我没觉得那么累了，反而觉得很幸福。因为有时候秀红看到我累得不行，手上磨出了水泡，会心疼地帮我挑破，还劝我别太拼，有时候还会给我送水喝，送吃的。看着她尽管很疲惫，但是脸上露出的灿烂笑容，我的心里暖暖的。我知道我已经渐渐地喜欢上秀红这个勤劳善良、孝顺的好姑娘。我也看得出来她对我有意思。日子一天天过去，我的手艺也在不断提高。我和秀红在工地上的生活忙碌而充实，每天我们迎着朝阳开工，伴着夕阳收工。虽然身体疲惫，但心里却感到无比踏实。秀红的弟弟在城里大医院看过之后，他的病情逐渐好转，他们一家人的脸上也渐渐露出了久违的笑容。那天下午，我正在脚手架上干活，秀红提着水壶来，喊我下来喝点水。我一不留神，从脚手架上摔了下来，还好脚手架不高，只是胳膊和腿擦破了好几处皮，还有脚踝崴了，肿得有点高。秀红飞速地跑了过来，她的眼睛瞪得大大的，充满了恐惧和担忧，脸上的汗珠不停地滚落下来，眼神中满是焦急。她手忙脚乱地把我扶到工棚，小心翼翼地帮我清理伤口。她嘴里不停地念叨着：“你怎么这么不小心啊？疼不疼？都怪我，要是我不喊你喝水就没事了。”她的声音带着哭腔，听起来十分心疼。她的手轻轻颤抖着，动作却格外温柔，生怕弄疼了我。我那个可恶的二姐夫得知消息赶来，看了看我的伤势，松了口气说：“没啥大碍，休息几天就好。”然后他把其他工友都支走了，还冲我意味深长地笑了笑，那笑容里仿佛藏着什么秘密。屋里只剩下我和秀红，气氛一下子变得有些微妙。我看着秀红忙碌的身影，心里涌起一股前所未有的勇气。我拉住秀红的手，认真地说：“秀红，其实我早就喜欢上你了，从一开始想帮你，到后来一起在工地干活，我越来越觉得你就是我一直想找的那个人。我知道我以前不咋靠谱，也不是你眼中的好男人，但为了你，我愿意一直努力变得更好。你愿意给我个机会吗？”秀红的脸瞬间红到了耳根，就像熟透了的苹果。她低着头，小声说：“阿义，你跟以前不一样了。其实我也挺喜欢你的，只是我家条件不好，我怕配不上你。”我紧紧握住她的手，坚定地说：“别这么说，在我心里，你是最好的。咱们一起努力，日子肯定会越来越好。”
秀红抬起头，眼中闪烁着泪光，用力地点了点头。那一刻，周围的一切都变得模糊不清，只剩下我们2个人，沉浸在这幸福的时光里。后来我们定了亲，结了婚，一起打拼，虽然平平淡淡，但幸福美满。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如果您有任何感兴趣的话题，可以在评论区留言。